大家好，这段时间经常下雨嘛，表哥经常在河里面放一些地笼，还有网的一些鱼，新鲜的又放不了多久，所以他就把它做成干的了，叫我今天去拿一点。老婆特别喜欢吃，去给他拿一点鱼啊。这个鱼是今天下午去表哥家拿的，他已经给我装好了。这里好像有一斤，是不是一斤的？嗯，一斤多。今天晚上我们炒一点吧，老婆特别喜欢吃这个鱼。鱼缸也比较下饭。对，很下饭。哦，这种当地的小河鱼呢比较难得，我们也是跟他讲了很久才弄到的。先放干蒜吧。放这么多。再放一点点吧。嗯，别放太多了。好，这应该可以吃四五顿吧。不止。不止。嗯。这个小鱼仔特别下饭，放点辣椒的话就更好，更下饭。特别香。好鱼呢，是紫苏是必不可少的呀。嗯，像紫苏就特别香。那紫苏那味道，它比较浓嘛。用来一般我们这边都大多数都用来炒海鲜类，比如说鱼啊、虾呀、螺啊这些，你都会放一点。好，起锅。你知道这鱼为什么这么难的捕到吗？为什么？因为现在鱼有点少，然后有季节的问题，然后这烘干之后啊，贵的嘞。我表哥说。对，是干河鱼是比较贵。干的比新鲜的贵好多倍，你知道吧？对，这新鲜的这里都是好几斤。对呀、啊。嗯。来，等会儿。要不？一会儿把鱼更多做一会儿。百个左右吧。咱们先找价格。嗯。嗯。啊，江南，你看你家里表吧。大点。嗯，我家里有那火。那别鱼没过能问题，鱼要不能你啊。吃饭。给我红的哈吧。嗯。可以吧？当然就是。喂，好红的。这里大部分是鱼啊，大鱼。不编着，厂长，你走。我没洗一下。